每次一说到金融学的硕士项目的时候每年来来回回离不开的一所大学 ——University of Rochester 的 Simon School of Business，罗彻斯特大学西蒙的商学院。这个金融学的硕士项目 consistently 持续性的经常出现在美国 financial time 前三的这么一个位置上。大家来看 ，The University of Rochester 罗彻斯特大学的 Simon 的商学院 full time 的 MS in finance， 我把它稍微放大点，大家是不是看不清楚？Ranked number three in the United States by Financial Times 2023 2023年 US News Financial Three ICM Designate 就这个项目为了国际生从各个角度给到中国留学生给的很好 Analytically 好的或者词用了Rigorous and ICM Designate ICM 的项目 MS 的项目所以它从各个维度排名 Financial Times 罗彻斯特大学本来也不差好吧也是有名的私立的大学 Research Private Research University 而且 STM 的这个 Designated 的这种硕士的项还有一点其实更好的是这儿就是它有一个给学生有一个两个不同的分支 Between two tracks Graduate and after two semesters 然后 non-internship tracks 然后学生可以来选择一个实习的方向然后更好的时候现在发现这次多出来一个这个 FinTech 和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就是人工智能紧随这个现在人才化市场所需要的这个方向这个是真的很好 It's for the intersection of finance technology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courses designed to equip you with the skill needed to navigate rapid growth needs 就在这儿好吧我们来看看开设的课程 Build your career on solid foundations 建立一个强大的坚硬的一个基础在金融学方面这个 The challenge of world of global finance is exciting 在今天的国际化的这个金融国际化金融是非常令人激动的 fast paced 快速的这个发展非常迅速以及 demands that the best you have to offer 以及你需要这个作为这个工作者你要能够提供到你自己最好的一个价值 The Master Science in Finance Program at Simon School of Business provides analytically rigorous academic curriculums and provides you with both tools and the confidence you need to succeed in the field 那么从分析的能力上面非常有强化包括一个这个整个教程的这个课程的教纲的能力Our school proudly ranked number 3 for U.S. per experience Simon financial program. And it has top 10 for more than 5 years. 你看 Simon has ranked in top 10 for more than 5 years. 连续五年都在基本上在前十。所以国际生看到什么国际生看到 STM, 给没给到给了。看到排名有没有有。看到 不光是这个专业的排名 ,University Rochester 排名也很强。OK? 我可以现在快速的搜一下。其实我为什么录视频之前我都没有准备这种东西我觉得没必要。因为你这是硕士查一下今年47名基本上常年基本上就在这个水平三四十名这是公私立大学改变了以后 Rochester 还稍微降了一点你看 Private Research Institution 原来 Rochester 基本上33开头的一个排名左右双三十的守门员Business Program 全面也是30多所以你看它一个商科在30多名然后整个大学在三四十名所以说各个维度它还是私立给学生喂的还是很好的在中国留学生的这个兴趣点上关注的点上 ,STM designated, 你看这儿 ,STM 的项目所以国际生这还明告诉你说 ,STM designation also special benefit for international 和国际生 that offers opportunity to extend their optional practical trainings, OPT, by 12 months, OK, 我给大家说一遍数据化主导的一个教学的大纲 ,data driven, OK? 别说这俩姑娘都挺好看的。At Simon, we're proud to say that we're, 什么 ,especially analytical, 非常的具有分析的能力。然后 ,because big data address critical business decision, 因为数据引导了这个非常重要的商业的决策 ,which means those who are prepared to manage, those who are prepared to lead, 那些能够管理数据的人也能够带领这个整个这个数据化的前进。Worry now, 然后可以点开这个课程看。然后 Career Management Center, Student Experiences, 你看这儿 Integrated Student Experiences, IIC 这个学生还有这个上手实践类的活动，而且2022年94%的毕业生六个月之内都拿到了毕业的这个工作，在各个维度啊，真的这个 Simon 没得说，给的还真是不错。Internship, 你看实习加实习像我刚才说的你可以选择实习还是选择不实习我觉得国际生都应该选择实习说真的都应该选择实习这是他整个这个 program requirement 先看教了这是金融学校嘛但是你往过一眼往过一看好家伙 Python 哈
你去想想吧。然后这儿没有基本，你看应用 applied financial projects corporate finance 的基础的 financial economic 基础性和 investment fixed income security 就是金融的里面各个维度 corporate finance investment fixed income security risk management 对吧 corporate financial accounting 从经济角度公司金融投资角度 fixed income 固定资产的收益然后风险角度然后会计角度然后又开始应用数学了 applied financial statement analysis with data analytics 数据化的分析金融的报表然后 spreadsheet 这个 modern Excel 然后 quantitative 量化金融 with Python professional community 就 Python 好多的 Python 选修课程嚯 Asset Management International Finance Switzerland 为什么选择瑞士呢瑞士是金融的首都 The Swiss Franc 进瑞士的法郎但瑞士还不在瑞士在欧洲大家可能对这个有点 real world flexible 这大家可能对这有点懵哈这写了一个 Switzerland 瑞士张老师前两天刚从瑞士溜了回来去见了一个学生在瑞士一所大学瑞士这个地方呢哎，就是齁贵好家伙确实是哎，我觉得美国的小伙伴真的没必要不爱听好吧我觉得瑞士的生活标准张老师在美国也生活十几年了瑞士的生活标准真的是就是一个字贵但是你看US News 还是哪儿啊今年又排了个第一全世界第一生活指数标准啊然后哎这纽约算什么就你到瑞士你发现纽约只是个大城市瑞士真的是好家伙呀哎呀你看不到那脏乱差我在瑞士就是真他妈贵就是好家伙买瓶水动不动哈买瓶水他用的是瑞士法郎 Swiss Franc 这个还不用还不是欧元瑞士既不是他只在神根区里面他既不是 European Union EU 他也不是欧元区就是 Euros 他用的那个瑞士那个 Franc 好家伙买瓶水四块七毛五瑞士法郎好家伙换过来五欧元六美金好家伙将近 5.5 六美金买瓶矿泉水张老师没喝什么破水呢好家伙就六美金买瓶矿泉水，你还不扔瓶子还不能给人瓶子扔错了，在美国他妈去的大谁管我找个垃圾桶就给扔进去了。到这边好家伙，受德国人影响，瑞士这边好家伙，瓶子好家伙，后面该怎么扔怎么扔。咖啡也是，我在瑞士最大的感受是 Where is my Americano？ 我的美式咖啡去哪了？好家伙，哎。到那个机器你不说齁贵就算了四美金换过来四美金五美金啊就三瑞士法郎四瑞士法郎买一杯咖啡接一口一小口糊弄鬼呢拿喝白酒的杯子张老师是个粗人啊意大利人不怎么说美式咖啡来的意大利人不是说美国人美式咖啡是他们洗杯子的水吗啊喝美国人喝他们洗咖啡杯的水我不管怎么样我挺想喝 Americano 的包括我现在这杯子里面都是 Americano 一大口就完了这多过瘾啊再加点冰哎，人家不是人家那生活标准哎呦人生活标准好家伙瑞士那生活标准金融的首都啊瑞士金融欧洲的金融一个瑞士一个 Luxembourg 卢森堡它其实如果你看这个地图的话你看德国很强大啊在欧洲你周边那些国家基本上都是德语或者受德语影响的改变德语影响的一些就受德语影响的那种中国也是啊我一北京人我听河南人说话也有口音我听别的人说话也有不同的方言和口音它都是受德语的影响的一片啊一个德语一个法语瑞士其实跟德国法国和意大利那意大利其实现在影响并不是很大但是其实北意大利也很强大很有钱Proven expertise, clear solutions. 所以你看他这个项目就很好他就带着学生去了 International Finance, 去了这个 Switzerland。Switzerland 呢我们当时这次我们在 IMD 嘛就是 Institute of International Development, 在洛桑待了很长段时间那环境真好。啊就是你看美国人就是都是这张老师这种就是你看这肚子你看我这种就是就这burgers, 汉堡 fried chicken, 炸鸡你看瑞士人骑着自行车就在那个山上骑马
我在那个瑞士不是酒店管理很强吗？我在那叫什么酒店管理那个学院见面，那就一大片草场，好多人骑马，生活真是不一样。哎，不第一次感觉美国人落后了，好家伙！我在那个再说点好玩的，我在那儿点那个，我在那个瑞士那个麦当劳，前两天我说老过去，我忘不了这口了，我就爱吃这个麦当劳，所以到瑞士麦当劳点那个喝的，点了一杯喝的。也点了一个这种杯子，这种纸杯子喝的，就麦当劳的杯子，怎么？然后我点了搁那，我说他妈盖儿啊，我操，就是盖儿啊，不给盖儿，我这没有不给盖儿，人家说我们不给盖儿，你就喝。我说这哪符合我们这符合美国人价值观？美国人吃饭，好家伙，美国人不得整一个一加仑的大杯子 one gallon， 然后弄一个大盖儿，弄一个吸管，然后往那个汽车的那个中央副车里面一插，一边开车一边不不不不不一边喝，那多爽啊！加一堆冰，张老师每次过去拿那个 two gallon 两加仑的大杯子 ，QT 也是用的那个，大家知道也是用的，知道两加仑大杯子，搁半杯冰子，然后搁那个 ice tea 搁里面冰茶，然后拿吸管一搅一插上，咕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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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喝一天，那多爽啊！破吸管，纸的破吸管，瑞士的破吸管，好家伙，没搁30分钟全蔫了，好家伙。蔫了，这叫北京话，就是全软不破，洋气屁的，就是全软了。那美国人都塑料气管，所以这欧洲这个真是人就是人家讲究人，好吧，人家讲究，斯威特那讲究，真讲究。你看这去斯威特那没事，我说到这儿聊了这么多，好像我有了没 ？Financial Report 金融的报告，然后 Investment Trading Strategies Macroeconomics 宏观经济学 ，Entrepreneur Finance 金融的创业，反正是看到 FinTech 和这原来我记得去年好像没看见这门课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Business AI 和商课，很好，加入人工智能，然后这个项目还给了一个国际生的一个资质，你还可以考，是在这儿，你还可以拿一个资质，你看 FinTech 和 Artificial 的资质，对吧 ？Open to full time MS 的 student industry non industry tracks OK。然后利用这个 pursue advanced digital training fintech and AI working intricate understanding of the current state of fintech and topic of decentralized payment peer to peer P2P 的 lending 然后 credit risk 然后 AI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包括 tax data integrations machine learning 然后等等这就很好 quant finance AI financial technology 三门课程。整体来说真的是你看这儿要求你看录取的条件啊两篇文书然后 video essay college transcript resume 这都常规的跟学生准备的然后这儿 GMAT 和 GRE 的成绩对吧你看着就很能要对吧但是你看这儿 Do I need to take a GMAT GRE? No 不需要 The test score is not required 惊叹号在美式英语什么意思 A test score is not required 那引起你注意Hello， 看这里，不需要 GMAT 和 GRE 的成绩 ，It's not required。惊叹号 ，It's up to you， 你自己定，你想考就考，不想考拉倒啊。你看 ，The Simon Business School offers options to apply without a GMAT or GRE 的 score。好哈，所以你不需要考 GMAT 和 GRE 的成绩，多好！我每次每年都基本上都录一下这个罗彻斯特大学的这个项，你看好不好？先说几个点，咱们总结多说两句哈。咱今天纯聊天了，好家伙。聊开心了让我录视频聊开心了。大学排名私立 Research University, 大学排名三四十名商学院三四十名。够不够国际生来说够不够了吧喜欢不喜欢喜欢。然后怎么感觉像那个抖音那个短视频那个值不值值买不买买要不要购梦好家伙那是真是受影响。那确实是啊你想 ,STM 的专业有没有有吧有 STM 的专业。GMAT GRE 还不用然后带实习你还可以参加选择带实习的然后你再给你个人工智能的一个资质然后有机会带你去瑞士溜达溜达。瑞士也是个金融的一个反弹首先这欧洲就这俩一个瑞士一个 Luxembourg, 卢森堡这两个都是属于金融特别密集的一个地方。其实说白了就是处于因为法国人用欧元啊德国人用欧元处于欧元的一个平衡的一个金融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中心这个地方。所以说，多带点钱吧，好家伙！我真的我没觉得我自己有多穷，说真的，我到了瑞士以后，我靠，妈的，买瓶真的差点说脏话，买瓶水，大家能想象吗？买瓶水 4.75 Swiss franc，
4.75瑞士法郎吧，中文讲，然后合过来5点多欧元吧，里奥5点多欧元合过来将近6美金买瓶水。啊，张老师，我喜欢吃那个 Pad Thai， 就那个泰国那个炒粉，在美国那个小伙伴知道吧？那个 Pad Thai，Pad Thai 就是那个我也不知道，就是泰国那个一堆酱，然后搁点虾仁一炒那 Pad Thai。这东西在美国多少钱？那根据城市吧，基本上10几块钱，15，差不多9.9块，10块，穷点城市15、20两个地了吧。我在瑞士吃了一个 Pad Thai， 啊不，哎好吃吗？好吃，好吃。我吃了个 Pad Thai， 我花了43瑞士法郎，就那一份儿。然后我点了俩 Spring Roll 春卷一个好像是4块多。好家伙，我一顿饭没干什么，我吃了50瑞士法郎，60欧元，我吃了一个 Pad Thai， 两个 Spring Roll。大概是我如果没记错的话，他问我说 ：“Sir, you want to drink some water？ 你想要水吗？”我张老师，我很卑微的问一句：“水要钱吗？”要。那算了，我喝，怪不得瑞士那水都可以直接直饮的那个厕所的水，我就去厕所接了杯水，太离谱了，好家伙，太离谱了。不是说我张老师我差那20欧元10欧元的，我是觉得这东西太能贵了，好家伙，太贵了。我上厕所还要钱呢，好家伙，没天理了，好家伙，上厕所还要钱，上厕所还刷了个卡，花了多少钱我不记得了，上厕所还要钱。不过人家是真讲究啊，那个一个盘菜，一个盘儿啊，然后那边弄一个碗，给你搁俩春卷儿，然后从这个叉子是铁的，这没什么好说的。他给我个刀，我问你吃盘菜，你给我个刀，你让你吃泰国炒粉，你给我刀是干什么？你给我是我咬不断这个面条还是怎么着？给了我一刀，我就没用的，给了我一个叉子。然后你看人家那纸哈，那纸那颜色，你看在美国咱们用的餐巾纸都白的，基本上对吧？或者要不就是棕色的、黄的那种。人那种纸是那种，你摸这个纸，感觉就是回收被利用上来的，真是不一样，真是不一样。喝水，我也看不懂德语啊，我也看不懂德语，我去那个买那个水倍儿贵。我但真健康，一是不甜，基本上我也看不懂那个德语，后面我也不知道它是不是有糖，我就拿一瓶，因为张老师我这个稍微有点这个糖尿病的这个前期，所以我这个我没有糖尿病，只是我家里人我姥爷有糖尿病，所以我这么多年都很谨慎，我一般不喝糖，然后我就看一眼后面有没有那个糖的那个饮料成分，我也看不懂啊，但是我看后面所有的都是零。然后人家什么维他命，各种维他命，然后就点了，然后我喝了这么大一瓶，这么粗，这么大一瓶，上面就画了根黄瓜片，两三个黄瓜片，然后就水喝，那就纯黄瓜片泡水，就那种味儿，就纯黄瓜片泡水，这就没了，而且不贵，就这个反而健康的还不贵，越是那种我爱喝的什么可乐呀，什么 soda 呀，越是那种的还越贵，真是神奇，人家这国家是。真是神奇，好像喝去麦当劳喝饮料不给盖儿，好家伙，真是不给盖儿吧？那个杯子我一拿，差点砸我一手。得，不给大家瞎聊了。有机会，你看这项目带你去，这不写了吗 ？Switzerland， 你没时间带你去瑞士溜达溜达，有机会去那边溜达溜达，好吧？溜达一趟以后，发现美国人怎么感觉落后了，好家伙，开句玩笑，好吧？哎呀，我每周五档的免费的咨询时间来讲一下，可以发邮件 firstname.lastname.com。当然啊 ，Donkey，Donkey，Dunk，Dunk，Dunk， 谢谢德语，好吧，以上本期视频到，下次再见，拜拜。Millions of Chinese students learn at business schools across the U.S. What does this mean for them? Is it about learning and experiencing life, or is it about personal growth?And reaching career goals. Either way, there are both opportunities and risks. At Hennessy Consulting Group, we understand the underlying risks and possibilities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nd we employ scientific methods to unleash their potential. We work with students who are confident enough to see challenges as opportunities, who spend their time learning how to build their careers for a brighter tomorrow.Who share tears and smiles, worries and desires, achievements and prosperities. At Hennessy, we support global talent's active success.
and it's time for you to rise.